我是达松技术有限公司的小李。今天由我来向大家介绍一下这台仪器的安装方法。首先呢，要安装的就是这3个用具。第一个安装的是那个酱油喷雾器，在这我们要注意的是，酱油喷雾器必须在最前面。 后面2个就是那个洗发香波的用具，洗发香波它们2个是一样的，只是颜色不同而已，所以说它们2个位置交换也无所谓。然后就是和仪器连接的那个软管，为了辨认酱油喷雾器呢，第一个酱油喷雾器的软管是红色的，按照1对1和仪器连接起来就可以。 然后后面2个洗发香波的软管是一样的，同样和仪器这样连接起来就可以了。第一个就是加热器，电源头呢也和仪器连接起来就可以的。同样和仪器连接起来。最后的一个就是离子导入端。 最后呢，把螺丝拧紧，固定起来就可以了。现在就是用这台仪器的最后一个配件，就是气压喷枪。气压喷枪的这个精华液杯呢有3个，可以根据我们使用来交换就可以了。气压喷枪的弹簧软管，把它连接起来以后。 亮印头可以直接插入仪器，最后呢就是仪器的主电缆。仪器的主电缆要和仪器下面的适配器连接起来。打开仪器后面开关，随着一声嗡的响声结束以后呢，这台仪器的安装到现在为止结束。现在就由我来介绍一下这台仪器的使用方法。这台仪器呢，喷出的空气都是负离子空气，大家都知道负离子空气具有消毒和杀菌的作用。它的使用方法呢，堵住上面的圆孔，就可以喷雾。 这里面呢装的是清水，清水可以滴入几滴精油，直接喷洒头皮，给顾客一种清凉感。这里面是放那个洗发香波和水，洗发香波和水的比例按照1对7，来混合使用就可以的。当然，根据咱们洗发香波的浓度，比例大小有所不同，是吧？洗发香波泡沫喷出的大小呢，是由后面这个旋钮来控制的。这一个气压喷枪，它的使用方法，气压喷枪里面必须放水性精华液或者是水性磨砂液之类的。都知道它是喷雾的嘛，如果是放那种有粘性的，它肯定是喷不出来。喷雾的大小是由这个尾部旋钮来控制的。 现在咱们看到的这3个和这个气压喷枪这4个呢，都是装有产品的用具，所以说可以不动前面。现在我们要看的是这3个微电流工具，这3个工具的使用方法是根据前面这些键来操作的。我首先说明一下，第一个键是加热器，打开以后。 只有这个加热器可以加热，
它的预热时间是3到4分钟左右，所以说在我们使用之前可以提前把它打开。第二个呢是头皮管理棒，头皮管理也可以，就是颈椎管理、按摩都可以。它们使用方法呢，我们如果是想清洁毛孔，想用导出，就可以按导出键导出，然后开始。它们这2个工具都是导出的功能。想使用按摩的话，按摩键开始以后，开始键，也就是说这2个都可以按摩。根据咱们使用的那个场所来定就可以的。一般在皮肤上做颈椎的时候，可以用它，同时加热，也可以就是说竖着有刮痧的作用。一般头皮按摩的时候呢，大部分都是用这个管理棒按摩。当然颈椎也有很多用它来做颈椎按摩的。最下面这一个键呢，就是离子导入键。离子导入使用的时候，打开。它们这2个同时都是导入功能。最后这一个键呢，就是离子导入端的键。离子导入端打开以后，开始。这里面装有头皮的药水，可以把头皮然后分杠以后，直接这么涂抹精华液、涂抹药水，然后和导入一起的。还有这个震动和远红外线一起，使药水导入皮肤深层。这个地方呢是离子的深度控制键，一般我们是控制在2。如果是咱们选择按摩的时候，想用按摩的时候，可以把它那个浓度调深一点，一般调到4到5。当然不动它也可以。这个浓度呢越高，它的效果是越好。所以说我在按摩的时候，一般都是调到5上。这个时间。导出的时候时间是设置的3分钟，按摩的时候时间是6分钟，导入的时间是3分钟，可以根据咱们的管理项目来选择。如果是3分钟不够，可以在这调试。大部分的管理程序，在韩国大部分的管理程序，我简单的介绍一下。在韩国刚开始客人来了以后，已经有喷雾，可以直接喷洒头皮。然后顾客坐着或者是躺着，然后可以给他们干洗，直接喷洒泡沫。在有头皮在有泡沫的同时呢，利用离子导出键，也就是说清洁毛孔，离子导出开始。然后给清洁毛孔，清洁毛孔按摩完以后，顾客起来去冲洗一下，冲洗回来以后呢，当然用吹风机烘干70%，烘干以后呢，就可以涂上药水。喷洒完药水以后，最重要的是把药水导入皮肤深层，不是吗？所以说最后的时候，我们选择导入。选择这个导入的话，必须得用这个导入棒。如果是不用这个导入棒，也可以用它。也就是说，在不使用气压喷枪的时候，把药水放到这里面，可以直接开始把药水放在这里面，可以直接这么样导入药水。在韩国呢，大体的管理程序是这样的。最后简单的说一下这台仪器的管理方法，也就是说，在每天晚上我们营业结束以后呢，这台仪器的清理方法，其他的部品都可以不注意，最主要的就是这个气压喷枪，如果是咱们使用水的话，
就是说一辈子也不会堵塞。可是咱们使用的一般都是精华液或者是药水儿，磨砂液之类的嘛，因为它是化妆品有粘度。如果是晚上使用完以后，晚上不清洗，这么一直这么放着呢，它肯定会堵塞。所以说每天晚上在营业结束以后呢，把这里面的精华液或者是药水剩下的这药水全部都倒出来以后呢，放上清水这么冲洗一下就可以的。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导入端，导入端它也是用药水的嘛，我们头一天用了以后，第二天不可能再给顾客使用，不是吗？所以说每天晚上营业结束以后呢，把前头拧开，把这个瓶取下来以后，注意清洗，把里面用干布把它清洗干净就可以的。最后还要注意的一点就是，不管是家电还是每个仪器都一样，它的使用的寿命都是根据使用人员，可以说使用人员的管理来控制的，是吧？所以说这台仪器每天在营业结束以后，把它们清扫干净了吗？最后把开关关闭以后呢，仪器里面会存着一些气压，需要把那个气压放出来。仪器这么一晚上存着气压的话，仪器肯定会累。如果时间长了的话，对仪器的寿命也是不怎么好，是吧？所以说仪器关闭以后，把那里面气压给排出来，这样排出来以后就结束了。